来到勾勾公好发，我是怡姐。哎，敏华，我最近看到一项报道啊，我觉得还蛮震撼的耶。他说啊，在台湾很多人啊都得到大肠癌，而且呢，肠龄啊比实际的年龄啊还要来得大。最重要的是呢，很多人都有严重便秘的现象，就是因为现代人呢都太少吃膳食纤维了，而且呢，他们也很少吃蔬果，才会让肠子的功能是越来越差。说到肠子，肠子呢叫做虫葱哎就是肠子的意思。不过要解决肠道的问题的话，可以多吃木瓜哦，因为啊这个木瓜呢，它有消化酵素，可以帮助你的肠子正常运作。木瓜就是木瓜，你说对了。而且呢，其实我看过一篇报道，它也提到了木瓜真的是可以改善便秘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降低罹患癌症的机会哦。而说到了得癌症，你知道得癌症怎么说吗？得癌症应该要说的是不就是得癌症了。那如果我们今天要教大家的是呢，吃木瓜可以帮助消化，这句话要怎么说呢？这句话应该要说的是吃木瓜做得帮助消化。吃木瓜做得帮助消化。今天勾勾公哈发呢，就要告诉大家怎么样能够顾好你的肠胃哦。冰冰，你在干嘛？我在削木瓜啊，等一下一起吃木瓜。哦，我很喜欢吃木瓜因为呢它对虫也很好哦，它加牛奶也很好喝哦。麻烦你喽。好，来吃木瓜喽。耶！吃木瓜很好木瓜里面有酵素啊，它可以预防不痒。对啊，而且我有看到一篇报道，它上面就是写说，如果你常吃木瓜的话，它会让你的肠道变年轻。真的这是真的哦。其实啊，多吃木瓜跟多吃水果是不错啦，但是多运动的话才能好好养生。我觉得啊，现代人啊这么容易崩牙嘛，就是因为生活作息不正常，而且太少运动了。对啊，运动真的很重要。赶快去换衣服吧。吃木瓜好像真的蛮有用的耶。听你这么一说呢，我真的要常常吃木瓜了。赶快来帮大家复习今天教的客家话吧。好啊。首先要教大家的就是木瓜了。木瓜怎么讲呢？木瓜就是木瓜，木瓜就是木瓜。那肠子呢？肠子就是虫虫就是肠子。那如果我们说呢，吃木瓜可以降低得癌症的风险，得癌症要怎么讲呢？得癌症就是不痒就是得癌症了。那我们要教大家的是呢，吃木瓜可以帮助消化，这句话要怎么说呢？这句话应该要教给大家的是吃木瓜做得帮助消化，吃木瓜做得帮助消化。今天勾勾公哈发呢，告诉大家怎么样健胃整肠，多吃木瓜哦。拜拜，拜拜。